我是做梦也没想到呀，把苹果放进洋葱里拌一拌，居然这么好吃！这是老一辈人传下来的土方法，清脆爽口，不仅营养丰富，而且还特别好吃哈。二莲啊，哎，这过年咱姥姥说大鱼大肉都吃腻了啊，你今天准备给咱做点啥好吃的呀？咱姥姥昨天就跟我说了，这不是苹果都买回来了，一会儿用苹果呀做一个她最喜欢吃的美食。行，我们做凉拌洋葱呢，首选这种紫皮洋葱哈，买的时候呢就买这种椭圆形的，因为它特别厚实，吃起来呢口感也比较清脆。很多哥姐们哈，在家里边切洋葱的时候呢，害怕辣眼睛，我教你个小妙招哈。咱们对半切开以后呢，可以给它放入清水里面浸泡一下，这样的话就避免辣眼睛了啊。泡好的洋葱呢，像我这样给它切成细丝。洋葱呢又堪称为蔬菜皇后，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以及膳食纤维，有助于肠道的蠕动。尤其是这个紫皮洋葱哈，我们一定要常吃，花青素是非常丰富的，对我们的皮肤呢也特别好。中老年人一定要多吃哈。再来一个苹果，改刀切成细丝。苹果里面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以及多种维生素哈，尤其是维生素 C 含量是非常丰富的，我们可以常吃。与洋葱搭配一起啊，营养丰富，而且呀清脆爽口又不腻。全部切好以后呢，装入盆中。很多哥姐们哈，在家里做凉拌洋葱的时候呢，喜欢第一步就放盐，难怪做出来以后呢，口感软绵绵的，吃起来不够清脆，而且啊特别辣心，辛辣味特别重。我教你个小妙招哈，咱们可以把盐呢换成白糖，因为这个白糖呢不仅能够去除洋葱的辛辣味儿，而且呀吃起来一点不辣心，还有就是口感还特别清脆哈。拌均匀以后呢哈，咱们适量的加入清水，给它浸泡5分钟，这样做了以后呢，不仅口感清脆，而且还能够防止苹果氧化发黑哈。泡好以后呢，捞出控水，这样的话才能更好的入味。接着呢，调味就比较简单了哈，咱们来这香菜段搭配下颜色，然后再放入1大勺的这个苹果醋，再放入2大圈的这个香油哈。好吃的关键啊，我们再加入2勺的山珍海味味极鲜，最后呢哈，再来上烧取的熟芝麻，给它翻拌均匀。来，哥姐们，咱们这个苹果洋葱呢就做好了。咱老样子，第一口必须让咱哥姐们先尝尝味道啊！哦，清脆爽口又解腻。我跟你说，哥姐，就这个小事儿，我强烈建议你们回家去试一试啊！如果咱们这个菜满分100分，我就想知道你能给我打几分，咱一定要记得打在评论区啊！